Braindrop 在终端里掌控你的 Raindrop.io 书签。Braindrop 是一款基于终端的 Raindrop.io 客户端，让你无需离开命令行就能管理和搜索你的书签。运行 Braindrop 命令可打开 TUI 界面，首次使用需输入 Raindrop.io 的 API token 以同步账户数据。界面布局与浏览器上的 Raindrop.io 相似，左侧为收藏夹或标签列表，用于分类导航；中间展示当前分类下的书签条目，包括标题、描述和链接；右侧显示选中书签的详细信息，如完整描述、添加时间和标签等。使用过程中可按 F1 查看快捷键说明，快速上手各项操作。在终端中运行 XI 命令，启用 Install 模块的交互式 APP， 搜索目标软件，选定软件后，按下回车键将展示一系列操作选项。如需进一步了解，可访问 Xcommand 官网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软件的高效安装方法，记得关注并给我们 Star 哟。